在《金枝欲孽二》中饰演纯太妃的吴永威在微博上分享了一张她与剧中姐妹在酒店开房看剧的照片，不但上传了众姐妹的浴袍秀亮腿，还大方分享她与苟云慧的睡颜床照，引来众多网友围观。照片中苟云慧虽然闭着眼睛在睡觉，但是睡梦中还是嘴角上扬，一副春风得意的样子。的确，自从被传出与郭富城以及熊黛林的三角关系后，苟云慧的工作一个接一个转了不少，而后更是在郭富城好友的公司品牌活动上站台露面，不免让人怀疑是受郭天王的提携。对此苟云慧回应称，这是公司的安排，跟郭富城只是工作上的接触，更不觉得自己被利用逼走了熊黛林。看来有着天王罩着，果然好赚钱。不过这被利用，狗姑娘到底是单纯呢，还是有胸无脑呢？优酷娱乐播报，这里报道。经典汇聚，口碑之作，夏洛克带领超能少年杀出领界，优酷英剧频道重磅上线，《算意英剧》，尽在优酷。